虽然他不是 outside 的 guest speaker， 他是我们1.5代自己的会员，但是他也算是我们的 special speaker。在 1.5 generation， 我们1年会有几次，我们是由 lay person， 就是平信徒来跟我们分享信息。那这些平信徒是他们算是我的徒弟，就是我训练出来讲道的。对，特别是在我不在的时候可以来讲道的。对，那他们其实都很有恩赐，那我也很高兴他们愿意参与讲台的服事。对，但是这些大部分训练出来的平信徒，他们其实都比我还要年长，特别是你可能看不出来，没有啦。好，对，那 we're really happy to have Mac 今天来做我们的讲员，愿上帝也来祝福他。各位弟兄姐妹平安。谢谢 Pastor Benjamin 的介绍啊，我想这个大家都不用太在意，因为我跟 Paul 一样，我的面子也很薄啊。好吧，我们今天就一起先来一起祷告。主啊，亲爱的天父，是的，我们有何等的恩典，主啊，我们今天能够来到你的面前，聚集在一起，共着你向你敬拜，向你祷告。主啊，就请你解心孩子的口，让我今天所说的话呢，都是符合你的心意，有来自于你的力量。主啊，也求你的灵自由在我们中间运行，触摸到我们的心意，对我们说话。再次这样感谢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圣名。好，大家好，今天呢可以看我的 PowerPoint 吗？今天我要为各位分享的是创世纪第37章。那在这之前呢，依照惯例啊，我要给各位看一个图片，就是这张图片，一片星空，感觉什么都没有。但是实际上呢，这边有一个小小的一块的区域，这个区域呢是之前天文学家发觉这边是一片的漆黑，一个星星都没有，所以说他们就在想说这片星空到底会有什么？于是，在1995年的时候，天文学家用了哈勃天文太空望远镜。最强的哈勃太空望远镜，然后去对着这块天空，想要去探索这里到底有什么。所以1995年这个 Hubble Deep Field 哈勃深空计划呢就开始展开。这个计划有点冒险，因为这个太空望远镜呢，它非常的昂贵，它的 schedule 也非常的满。那在这个10天的过程，可以拍一片漆黑，可以找到些什么呢？没有人有把握，但是他们还是做了。经过了10天之后。经过了很多次的影像处理，不过在这边先跟各位讲一下，这个 size 大概是多大呢？在比例上，就像现在站的距离，看100公尺外有一个网球，或者说，如果你把你手伸起来，在你的指尖上有一个沙子的话，大概就是这么大，在天空。好，10天之后呢？我们看到了什么？天文学家在那个小小的区域里面看到了3000多个 galaxies。注意哦，这不是行星，这不是地球、太阳、月亮这样的星球，是 galaxies， 像 Milky Way 这样的 galaxy 银河系。大家知道，在银河系里面有300 billion stars， 所以说你看，在这小小的沙粒般的大小的，你去一片 pitch black 的星空里面，有3000个 galaxies。那我们这整个天空、整个穹苍宇宙会有多少个星星呢？在这样的天文数字底下，我们真的只能感叹造物主的伟大，还有我们自己的渺小。But， 这个 but 来了，在创世纪里面，圣经作者只用了一句话，5个字 ：He also made the stars。他又造众星，就把这创造宇宙的星星全部一次都讲完了。但是在创世纪最后的这个1/4的部分，神却用了第37章到第50章来讲述一个家族的故事。其实根本就是只有讲一个人约瑟的故事。所以我们就可以看到，神看我们是如此的宝贵，胜过看世界上的万物。那我们在第37章一定有很多重要的东西，神要对我们来讲。今天我们就来看创世纪第37章。首先，我们来先前情提要一下。
这雅各呢，为了躲避他哥哥以扫的追杀，所以他去了亚兰这个地方，跟他的舅舅拉班工作。到了第7年的时候，他一不小心娶了4个太太。然后呢，到了第27年的时候，他又一不小心跟他不喜欢的3个太太生了10个儿子。然后好不容易到了91岁的时候，终于他跟他最爱的太太呢，拉结生了他最爱的儿子约瑟。然后呢，又经过了6年，他在那边牧羊赚取了很多的牛羊牲畜家财。于是，在97岁的时候，他决定要离开亚兰，回到他父亲寄居的地迦南地。那在这个过程之中呢，拉结又为他生了最后一个儿子便雅悯，那拉结就难产过世了。所以说，今天我们要看的章节地点就是在迦南地。然后呢，这时候约瑟已经长到17岁了。那接下来我们要看的就是创世纪第37章1到4节，我会念中文和合本。那诸位如果有需要圣经的，请可以举手，那我们的同工会拿给你。那先让我来为各位念中文和合本。雅各住在迦南地，就是他父亲寄居的地。雅各的记略如下：约瑟17岁与他哥哥们一同牧羊，他是个童子，与他的父亲妾毗拉、西法的儿子们常在一处。约瑟将他哥哥们的恶行报给他们的父亲。以色列原来爱约瑟过于爱他的众子，因为约瑟是他年老生的。他给约瑟做了一件彩衣。约瑟的哥哥们见父亲爱约瑟过于爱他们，就恨约瑟，不与他说和睦的话。好，序幕一拉开，我们就看到一个爱恨交织的场面。可是这个爱是偏爱，恨却是偏爱所带出来的妒恨。我们之前也提过，其实雅各他本身就是一个家庭偏爱下家庭悲剧的一个受害者，而他自己，我们刚刚也提过，他一下子爱了这个太太，一下子不爱那个太太，也导致他不爱的太太一直生他爱的太太。耶和华说，见他因为比较偏爱另外一个太太，所以他就不让他所爱的太太生。可是不管是为什么，他依然是没有从中间学到的教训。没有从过去的伤痛中得到了教训，所以说他不但明目张胆的只爱他的一个儿子约瑟，还给他做了一件彩衣。那我们来看看这个彩衣到底是怎么回事。当时一般人工作呢是像这个样子，这个 model 不错，真的是我认识他，他是个牧羊人然后这个当时人穿的衣服就是这么朴素就是里面有一件里衣。然后他的外袍呢，应该是没有袖子或者是短袖的，因为他们的牧羊然后工作很方便做事。但是呢，雅各爸爸却给这个约瑟是这样子的一件衣服，非常的豪华。这很像这个士师记或者是撒母耳记下面所提到的那种彩衣，它是有很多不同颜色、名贵的布料这样组合而成的。而且呢，就是这种衣服只有贵族才能穿。那或者它有另外一种解释，那就是长而有袖的袍子。会看到它的袖子就是很长，有没有？所以说它又很宽大，做事情都很不方便。那这种衣服呢，不管是哪一种解释，它都是只有贵族或者是那种管理阶层才能穿的。这或许也可以解释为什么我们刚刚有看到约瑟将他的哥哥们的恶行报给他们的父亲，因为仿佛就是雅各就把约瑟放到了一个 supervisor 的地位，让他去 supervise 他的哥哥们。所以说，他就看有什么恶行，就把它记录下来。无论如何，这样的衣服其实是非常不适合17岁的约瑟，第11个儿子约瑟。这样子的衣服呢，其实是像一个记号，就是一个偏爱与妒恨的记号。他就把他的儿子们，就把约瑟从他的儿子中间分开来，制造了分裂，制造了对立。好，那这样子的偏爱与妒恨呢，其实就已经埋下了一个家庭悲剧的种子。好，那我们接下来继续的看火上加油的约瑟的梦。约瑟做了一个梦，告诉他的哥哥们，他们就越发恨他。约瑟对他们说：“请听我做这个梦。我们在田里捆禾架，我的捆起来站着，你们的捆来围着我的捆下拜。”他的哥哥们就回答说：“难道你真的要做我们的王吗？难道你真的要管辖我们吗？”他们就因为他的梦和他的话越发恨他。后来他又做了一梦，也告诉他的哥哥们说：“看呐，我又做了一梦，梦见太阳、月亮与11个星向我下拜。”
约瑟将这梦告诉他的父亲和他哥哥们，他父亲就责备他说：“你做的这是什么梦？难道我和你母亲和你弟兄们果然要来俯伏在地向你下拜吗？”他的哥哥们都嫉妒他，他父亲却把这话藏在心里。刚才我们在看1到4节的时候，还有点爱你，对不对？可是到了这边，就只剩恨，越发恨他，越发恨他，责备他。其实这两个梦呢，其实都非常的好解，不需要什么解梦大师就可以来理解。第一个梦讲到捆禾价，就是有关于庄稼，有关于谷物，这就是预表着以后呢，当他们遇到饥荒的时候，雅各的众子们就会来求约瑟，那约瑟就是俯伏在地，那约瑟就会拿谷物来救他们。第二个梦也差不多类似，那当然约瑟的父母并没有向他下拜，但是也是将他高举到一定的地位。那这些梦是出于神的吗？是。这些梦会实现吗？会。那问题出在哪里？我想这个问题就是出在约瑟他分享这两个梦的态度还有动机。我想说，这两个梦如果不是出于神的，他压根就不应该去share这两个梦，因为这两个梦不管古今中外，其实都有点大不敬的味道，怎么会长辈向晚辈下拜呢？那如果这两个梦真的是出于神，那其实他不用分享这个梦也会实现。所以当约瑟在跟他的父亲、跟他的哥哥们分享这个梦的时候，因为他在分享的对象是在梦里跟他下拜的对象，我们似乎可以看到一点点他当时不大成熟的地方。那我要再强调一点，约瑟其实是一个非常正直、合神心意的人。在这个地方是圣经里面唯一一点点提到他有一点点瑕疵的地方。约瑟他其实是可以预表耶稣基督的。那我们在看到整本圣经里面出现了那么多的人物，从信心之父亚伯拉罕、以撒、雅各，一直到合神心意的大卫，圣经作者从来不会掩饰，从来不会避讳的提到了每一个人的缺点。而事实上，在旧约里面，也只有约瑟和但以理是完全没有提到他们的过失的。所以我们已经可以看到，其实约瑟已经算是相当不错的一个孩子。但是呢，他向父兄这个分享这个梦的这件事情，我们如果说的轻一点，说的好一点，就是说他可能还有点天真浪漫，17岁。就说，我梦到你向我下拜，不知道这是什么意思好天真哦。那我们说的就是比较，我们如果把它看清楚一点，他是不是有一点点不是没有同理心？他没有替他哥哥和他的父亲的角度来想，他是不是有一点不谦卑？是不是有点骄傲自大？那其实这也难怪了。你看17岁的年纪嘛，那个春风少年兄，对不对？爸爸又有钱，然后又宠他，然后他每天穿着彩衣，你看跟别人都不一样啊。他 supervisor 拿个 clipboard 在帮人家打分数的。那还有一点哦，就是我们后来可以看到，他其实长得非常帅，那个女生都会来倒追。所以说，对于这种高帅富的心态，本人也稍微能够有点体会。这说明一点都很难哦。所以说，表面上我们看到的就是约瑟在跟他是在里面故事里面的重心，他是梦里面的主角，但是其实他并不知道，他不过是神整个计划里面一个非常重要的配角。这个梦里面隐藏的主线、隐藏的主角是谁？其实是他第4个哥哥犹大，因为犹大他能够在这个饥荒中存活下来，他才会生出大卫。能够生出弥赛亚，生出耶稣基督，我们全世界的救主。所以说，约瑟在其中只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角色，能够完成神更远大的计划。然而，这个约瑟其实并不知道，他对于这个异梦的这个反应，其实正是帮助了这个异梦能够实现、能够成就的第一步。因为我们可以看到，神将未来的事情。先用异梦的方式给约瑟看到，可是神并没有告诉约瑟这中间时间要隔多久，他这个过程之中，他要经过多少的辛苦，多少的预备。那约瑟在这边当然不知道啊，他就是很
高兴的跟他的兄长们说出了这个梦，然后导致他的哥哥们越发的恨他。越发恨他之后呢，就会有以下的故事，接下来的故事一步一步的，最后真的 fulfill 完成了这个异梦。所以说，这整段的过程就是一个神非常巧妙的安排，就是一个神，我们看不到为什么，但是我们知道神在里面有其中非常重大的计划。那其实我本身不大会做梦啊，我就是睡就睡了，就算做梦也不大记得。那像这种做梦不记得，或者是日有所思夜有所梦的梦，通常都不是从神而来的。因为异梦从神而来，它就必须要符合圣经。那今天我们现今的这个时代，如果有人说做了异梦，看了异象，或者有人跟你说神跟我说了什么什么，圣灵跟我说什么，你要干嘛？我们可以用以下的3个原则来解释它。第一个就是要荣耀神，第二个要造就别人。第3个是要在真理的自由底下，不受罪恶的捆绑和约束。OK， 好，接下来我们看的继续12节到36节。那在这边这个章节有点长，所以我要用这个图来为大家解说。那请各位 bear with me。首先出现的人物有爸爸雅各，有10个兄弟，然后有约瑟，还有一个叫做有个人。蓝色那个，然后还有米甸人，也就是以实玛利人。首先，我让他们先到他们该去的地方。请问这是米甸人吗？有动了吗 ？OK， 所以说一开始呢，雅各就跟雅各的10个儿子就带他的父亲的羊到了示剑去牧羊。然后呢，雅各就跟约瑟讲说：“你去示剑看看你的哥哥平安不平安，群羊平安不平安。”然后约瑟就说：“好，我去。”然后不是呢，他就去了。然后他到了示剑，然后那个人他就走迷了路，就有那个人出现一个叉叉，那个人就问他说：“你在找什么？”约瑟就说：“我在找我的哥哥们啊。”然后那个人就说：“他们去了多丹。”然后于是呢，约瑟就去了。然后呢，他在远远的走着，他的弟兄们就看到那个他们最讨厌的那个彩衣，这样慢慢的飘过。一般人可能都看不到，那个彩衣实在太明显，看了就很讨厌。他们就说：“那个做梦的来了，不如我们把他给杀了，然后把他丢在坑里，看他的梦将来要怎么样。”但是这个大儿子 Ruben 就说：“妈呀，不要这样，我们把他丢到坑里就好了。”然后呢，他其实本来是想要救约瑟，于是这些众兄弟就把约瑟的衣服彩衣给脱了，把他丢到坑里面去。于是他们坐下吃饭，举目观看。这时候从基列来的米甸人，就是以实玛利人，他们牵着骆驼，带着香料、乳香、没药，要往埃及去。这个时候呢，这个第4个儿子犹大就说：“不如我们就把这个约瑟卖给他们吧，因为我们杀了我们的弟兄，流他的血有什么好处呢？”于是他们就把约瑟卖给了以实玛利人，用20个舍客的，也就是当时就是以奴隶的价格卖给了以实玛利人。于是以实玛利人就把约瑟往埃及带去了。这时候他的哥哥回来看到，童子不见了，我要怎么办？于是他们就把这个彩衣撕碎，宰了一只公山羊，把这个彩衣沾了血，然后送回去给他的父亲雅各看。这雅各看了，他也没有被骗，他自己脑筋自己补充说：“这是我儿子的彩衣，我的儿子被恶兽撕碎了。”然后他就很难过，然后他的儿子女儿们都过来安慰他，可是他都不受安慰。他说：“我要带着我的悲哀到阴间去。”然后这时候，这个以实玛利人就把雅各卖到了埃及一个护卫长波提乏的手下。讲完。所以说，我们37章在这个地方结束，我们感觉到这好像是一个悲剧的感觉，是一个悲剧的收尾。你看，约瑟几乎被他的亲哥哥们杀掉，逃过一死的他，最后还被卖到埃及去当奴隶。而这个雅各爸爸呢，已经年纪非常的老，他在那边伤心流泪，为这个谎言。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就创世纪故事走到这里，有点不一样的感觉。
就是创世纪呢，在前面的3/4，我们都可以看到神他在创造，他在做事，他在行走在人间，他对人说话是可以听见的，他做事情是可以看见的。但是到了这一边，约瑟的故事里面之后，我们几乎看不到什么神迹奇事，甚至在今天的37章里面，这么多不好的事情发生，可是神却没有出来干涉，却没有出来制止。我们不禁要问：神在哪里 ？Where is God？ 这也是许多人，这是一个 $1 million question， 就是许多人从古至今来的问题，至今仍然在问的问题，就是 Where is God？ 还没有信主的人，或者是无神论者，常常会怀疑说：我们基督徒所信的神，全知全能的神，是真的吗？如果有这样的神，那为什么这世上有这么多苦难的事情？如果有这样的神，为什么这么多不公不义的事情要发生在我身上？如果真的有一个神，那他要么就是不关心我们的人，要么就是对这些悲剧他无能为力。所以说，你们的神我非常的质疑。但是其实，圣经在这里用神的护理来回答了这样的问题。而圣经在这里是用了一个故事，约瑟的故事，来跟我们解释什么叫做 God's providence， 什么是神的保护、神的管理。我们都知道，上帝在6天之内就创造宇宙万物，6天之内就完成了他创造的工作。到第7天他休息，可是他的爱子耶稣基督却说：“我父做事到如今，我也做事。”那他们做的是什么事呢？完成了创造了之后，神继续的在用他的全知全能来维护、保护、管理、治理他所创造的一切。那这个创造呢，在我们之前，我们比较容易看到的是，一只行神迹奇事的神，是一个看得见的神。他创造，他工作，他与人说话。他甚至可以与雅各摔跤，使拉萨不孕的子宫怀孕，这些作为都是我们眼睛可以看到，我们可以观察到的。但是就会有人说：“我从来没有经过什么神奇奇事，我从来没有看过超自然的事情发生，所以我不相信神，我只相信自然，相信科学。”这是为什么呢？因为我们的神做事情不是只有这一只手。其实我们的神他更常用的是这一个看不见的手，是一个 invisible hand， 是一个 providence hand， 是一个神的护理的手。这只隐形的手呢，它描绘出了我们的生命，它决定了我们的长相、外貌、身高、体重，它决定了我们的个性，赐给我们才能。它描绘出我们生命中，从哪里出生，我们的父母会是谁，一生会遇到什么样的人，遇到什么样的事。这只手甚至描绘出神对我们的旨意和计划。那或许这些事情发生的非常的自然，你会觉得说，好像就是这样啊，我就是这样长大了，这个世界就是这样的运转。但是实际上，这只看不见的手跟那只看得见的行 miracles 的手是一样的重要，一样的伟大，因为他们都是神的手。我们甚至可以说，这世界上没有一件东西，没有一件事情，不是由这只看不见的手在保护着，在管理着。那我们来看看这个 miracles 跟providence 有什么不一样？其实 providence 在发生的时候是比较难以去观察到的，因为这感觉是一个很自然的事情。那事实上，我们也可以用人可以理解的方式去解释。如果说我们把它当成一个舞台的话，那 miracles 就很像神是站在一个舞台上，他所做的、所行的是可以被观察到、可以被看见，因为这个实在太特别，是太extraordinary， 是 supernatural， 所以我们可以看到。但是 providence 就很像 God is behind the scenes， 神是那个幕后的操纵者、场景人，他是一个 screenwriter， 他是写作家。世界上发生的事情，其实就是在那些笔下写出来的。如果我们用一句话很简短的做个 definition，
A miracle is an event in the external world that is performed as a sign of the direct power of God. 那 providence is a divine intervention in people's life, which is done solely through natural law. 那不知道各位对这个 providence 跟 miracles 有没有一点了解？没有，那我们就用这个方式来。好，第一题 ，Pop quiz providence or miracle？Category birth or baby？ 好，请问第一题 ，The birth of Samuel， 撒母耳的诞生。撒母耳的诞生，如果各位不熟的话，他其实他的母亲哈拿呢，一直想要生小孩，可是他都没有怀孕，于是他就跟神求，他就祷告流泪，一直在说话。那神呢，就借有一个先知，就是祭司告诉他说会有孩子。那于是呢，后来他就回家跟他的先生，就是在一起，于是就有了撒母耳。请问这是 providence or miracle？ 非常好，因为这是 yes。因为这看起来其实非常的自然，但是其实各位有没有注意到，这是神在回应哈拿的祷告，哈拿的呼求。所以说，其实这relate到我们今天的生活。当我们在祷告的时候，其实有时候我们会不会想说，神啊，来突然今天要考试，赶快来一个什么雷，把这个学校踢掉吧，这样我就不用考试了。没有这种 miracle。祷告神来帮助我，他是用这个 providence 的方式。好，第二题，这个 birth of Jesus Christ，miracle providence， 是吧？这绝对的，这史上没有，未来也不会有，就是圣灵感孕，没有虚拟感孕，这是绝对的是一个 miracle。其实我本来有准备很多题，不过其实就这样。我们再回头看约瑟的故事。当约瑟呢，他经过他父亲给他的这样的一件彩衣，然后呢，他就做了这样子的梦，他已经升到好高好高了，这时候哇，你就掉到最深的谷底，最深的坑里面，然后还被卖去当奴隶。在这个过程中，我相信他在那个坑底，他在被卖的途中，经过了他父亲的地方的时候，他一定内心非常的焦急，非常的难过，他一定向神呼求。But我们并没有看到神用他行 miracle 那只手来拯救约瑟，并没有一个旋风咻就把他从坑里拉出来，或者是有什么火车火马把他的其他人都杀光光。但是我们却可以相信，神是用他那个看不见的手，是用那个 providence 的手，不停的指引，不停的保护约瑟一路走下去。这是为什么呢？因为神爱约瑟，所以说神愿意用这样的方式去修剪、去磨练约瑟，成为一个合适的器皿，让他成为一个合适的器皿之后，把它放在一个更伟大、更宏大的救赎计划里面。我们会说，那我们为什么要这样子被修剪？记住，这是神爱我们，神愿意把约瑟，愿意把我们放在一个更伟大的计划里。如果你不愿意，神他可以用别人，神他的全知全，他是可以不要用的。但是我们感谢神，因为他爱我们，所以愿意与我们有关联。他愿意用各式各样的方法，为了我们的好来这样子使用它。其实我准备这个sermon呢，接下来这段时间是没有的。那昨天晚上，就是我得到一个消息。就是其实今天是一个非常特殊的日子，怎么说呢？我的舅舅跟我的舅妈，他们结婚了大概有20-30年、30-40年吧，我也不知道。那就是我舅妈就是好像跟我爸同一个教会，然后在龙潭，他们就是每个礼拜会去教会。他跟我舅讲说：“有没有跟我一起来啊？去教会啊？”那我就说他喜欢打高尔夫球嘛，然后他以前也是军人，所以有时候要值班什么，所以他一直没有去。那即使是到了他退休以后，他还是没有去，我舅舅还是没有去教会。那大概就是去年几个月前，在冬天的时候，就是有一次我舅在一个巴士上面，然后打电话给他老婆，然后我舅妈跟他说：“你知道我在哪条街上啊看一双鞋子，我觉得蛮好看的，你待会回来以后，你再开车载我去，你再帮我看啊什么的，就是很家常、很甜蜜的那个样子。”然后结果就是
讲，我就突然发现，怎么没声音？是手机没讯号还是怎样？于是他后来就试着打回去，也没有打通。结果等他回到家里面的时候呢，他才发现，我的舅妈她坐在椅子上，手上还拿着电话，已经过世了。他们其实还不是那种很老的年纪，大概50、60岁左右吧，50岁左右。那就是其实这对我们家族是一个很大的一个 loss， 一个 family loss。那我们都很难过。那所以说，就是当我知道这个消息的时候，我妈妈说：“我打电话给舅舅。”那我就打回去。那说一些安慰的话之后，我突然觉得说：“舅舅啊，我可以帮你祷告。”那我很意外的说，就是我舅舅居然说：“好，谢谢。”这是因为像之前我们回台湾常常跟我们家人接触，试着跟家人传福音的时候，常常有的时候会觉得好像有点有心无力，就是好不容易有点机会讲，可是就是好像他不晓得有没有听进去。那因为他看着我长大的，我怎么可能教他什么事呢？但是在那一天，我突然觉得舅舅不一样，他愿意让我来为他祷告，而且其实，在那通电话结束之前，他跟我说，Mac， 他跟我说，他不叫我 Mac， 可是我不要告诉他现在是。他说 Mac， 那个，我跟你说，我从今天开始我会去教会。那我就觉得很压抑，这是怎么回事？那我舅就说，你知道，你舅妈跟我说了这么多年，那我一次都没有去过。我觉得以后好像还有机会，或者说，不知道他就是没有心想要去。但是当那一天这么突然的一件事情发生的时候，他突然有种领悟，他觉得他必须要代替他的妻子，也不是说代替，他必须要去了解他的妻子一直曾经想要跟他说的是什么。他很想要去了解那个带领他妻子走过来的那个神到底是谁。那于是真的他接下来就是去教会、去小组、参加查经班、生命纪要班。那我刚刚说今天很特别的原因是什么？2013年8月18号，就在几个小时台湾的时间里面，我的舅舅他在今天受洗重生得救。这真的是这真的是人所不能够想象到，人所没有办法看到的。这一切虽然看起来不是什么很厉害啊、三云变色的那种神奇奇事，但是我们真的就可以看到上帝那个看不见的手，上帝那个慈爱的手，就像是牵引着每一个爱他的人，他的孩子回到他的面前。我们在看到雅各的故事的时候，我们看到他在那个坑里向神呼求。我们看到我舅舅的时候，我想到他之前还不认识主的时候，他的世界会是什么样子？也许我们有的时候常常也是在一片漆黑、空虚中，甚至连一丝丝微弱的星光，我们都没有办法感觉到。但是我们不要忘记了，看起来漆黑的地方，只是我们没有看见，背后其实有神那么多的光芒，那么多的创造，神那么多的恩典都在这里面。神他一直都在那里。我们都知道万事互相效力，叫爱神的人得益处，就是按他旨意被召的人。让我们想起约瑟的故事，让我们记着，不管是多黑暗的时间，不管是多遥远的地方，神的爱，神的 providence 永远会保护我们，与我们同在，直到我们再见他那个日子。好不好？我们一起低头祷告。主啊，亲爱的天父，主啊，谢谢你赐给我们这样的经节，主啊，谢谢你赐给我们约瑟的故事，让我们看到了你奇妙的作为，让我们能够有一双能看的眼，看到了你那个 providence 的手。即使是发生了这么多不好的事，即使是在那最深的坑里，甚至是被卖为奴隶，最深的夜里，主啊，我们都知道你在那里。主啊，你的慈爱永远都不改变。主啊，你说我必不抛下你们为孤儿，我必到你这里。
是的，主啊，我们在这个世界上常有苦难。主啊，这也是你所能够体谅我们。但是你说，主，但是你说，孩子不要害怕，因为我已经胜了这世界。我不晓得今天在这里有没有人的生命是走到了一个像一个坑里的地方。你的生命是不是到了一个地方，你觉得没有希望，觉得是一片的黑暗？是不是你曾经有高过，然后现在跌入了好像是谷底的地方？你会不会觉得彷徨无力？你不知道该怎么办？你会问神啊，你究竟在哪里？有没有这样的人？好不好？请你在你位置上举起你的手。不会有人看，举起以后就放下。我们特别来向神祈求，来安慰这些人。主啊，亲爱的天父，主啊，你看见刚才举手的人，主啊，你看见了他们心里的忧伤。主啊，就求你用你那慈爱的手，用你那看不见的手，来安慰他们，来保守他们。主啊，我知道你看管世界上一切的事情。主啊，我知道你连他们的头发每一根都细数过了。主啊，请你赐给他一个能看的眼，让他知道你就在那里，让他用你的心感受主啊你的慈爱，你的providence。今天我也想要问在座有没有人还不认识我们的神耶稣基督？在座是不是你对我们的神还有一些怀疑？你会觉得这个世界上真的有神吗？我看不见摸不着的，他在那里吗？如果今天有这样的人在我们中间，那你想要来认识这位伟大的创造主，这个伟大的神，他创造宇宙天地，却关心我们人这么渺小的。我们在座如果有想要认识这位耶稣基督的，也可以在你的位置上举起手。我们也特别为你祷告。是的，主啊，亲爱的天父，我们感谢你，谢谢你把这样的恩典、这样的救恩带到我们中间。主啊，你就是光，你就是一切良善美好的源头。主啊，我们离了你就没有光，所以主啊，谢谢你把我们带到你的面前。主啊，当我们定睛仰望你的时候，我们内心就充满了力量，充满了温暖。我们为这些还没有认识你的人祷告。主啊，我们知道你对每个人的心意都是那么的好，你希望每一个人都能得着你那更美好、更丰沛的生命。所以我们为他们祷告，愿他们也有一颗对你开放的心。主啊，让你成为他们的救主，让你那 providence 的手也行在他们的身上，引导他们一生要走的路。是的，主啊，我们就把我们的整个堂会交在你的手里。我们知道，我们今天坐在这里，一切都不是偶然。主啊，一切都有你美好的旨意。主啊，就求你提醒我们，时时的让我们知道，不论是在生命的高处、低处、高山还是低谷，主啊，让我们记着，主啊，你慈爱的手就与我们同在。感谢赞美你，谢谢你，耶稣。这样祷告感谢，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我们今天堂会到这边结束。如果谢谢堂会的时候，那如果你想要继续留下来敬拜，或者是来前面在十字架前让我们的team为你祷告，欢迎你留下来。那如果你要离开，就接下来请你安静的往后面走。那谢谢各位今天来，然后愿你们空空的来，然后来回去，可以神祝福你。